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诸葛。那我们今天影片的主题呢，想跟各位分享这个暗黑的，应该是设计师，然后说在6月24号发布的这六个特殊装备，好，独特装，那非常稀有。那么呢，我们先看一下他讲什么哈。那当然我英文没有很好，很多都是透过 Google 翻译的，好，各位就请见谅，大概知道意思就可以了。首先呢，第一个他讲是说，他们可以从85等级以上的敌人掉落、哦、那这个85的话，不晓得是场景85还是你的角色要85以上、哦、因为比如说你有打噩梦低层的，那我可以提早达到85以上，但我的角色才82、80、哦、这个可能要留意一下，最好的就是双85啦、哦、角色等级85，敌人也85以上，就确定一定有机会打到。那第二个，你可以得到他们，然后呢，他们永远都是物品强度是820。那第三个是，我们非常确定，啊、我们确定了、啊，有这六个在这个游戏里面，所以刷不到、啊、是你的问题，你的肝不够新鲜。好，第四个，他们非常非常的稀有，好，所以意思就是非常难打到啦。好，那感谢，这个是 Aiden Jason。好，那各位如果有兴趣，可以在 Twitter 上面去follow 他。好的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介绍这六项的独特装备吧。我们会讲一下它的核心，核心技能。首先第一个，左边单手剑的话呢，是加 12.5% 的核心技能伤害。那后面的变质的话，自己参考啦，当然是打到越高的越好。那再来的话，第二个，加 16% 的伤害，这个会直接影响到你的这个战力值。那幸运触发的话呢，是会有 5% 的机会回血 ,881, 然后呢加 12% 的最大血量。那最下方的这个独特能力的话是有 20% 的几率对周围敌人造成5822的这个暗影伤害啊、哦、在5秒之内，然后并降低他们的，我看一下，降低他们的伤害 20%、哦。那右边的话是祖父啦、哦、Grandfather。然后呢四个技能的话是加 30% 的伤害。然后呢加2269的最大血量。然后我看一下，加44是锁属性。然后这个是不会坏掉。好、哦、装备不会坏掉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呢，是加 76% 的暴击伤害、哦、好，那下一个的话呢，是独特戒指。那第一个、哦、一样四个技能，第一个的话是加 3.8% 的幸运触发机会，然后呢再加 3.4% 的暴击率。那第三个的话是加 19.5% 的暴击伤害。那第四个的话是加核心技能伤害。那明印的独特能力呢，是使用核心技能、哦、如果你连续使用的话，会降低 8% 的这个 能量消耗，最多可以降到 40%、哦、那可能就是一直用会越用越少吧、哦、猜想是这样啦、哦、那目前看起来的话，反正我都没达到，所以就希望，假设不晓得他要使用几次，可以加到，可以降到 40%， 如果真的可以降到 40%， 那蛮爽的。好，那右边的话呢，是安达利尔的这个帽子啊。好，来看一下的能力，首先是加16的全属，然后加 9.2% 的攻速，然后加 2% 的生命窃取，然后呢加，我看一下， 36.5% 的毒抗。那幸运触发的话是 19.5%，会有一个毒素的伤害，在5秒之内造成10,000，哦10,077啊，好10,077的毒素伤害。好，接下来最后介绍到这两件的话呢，是其中一个的话是法师很重要的装备啊、哦，希望未来有机会可以达到。为什么说未来？因为可能掉落率真的非常感人啊。好、哦，就是俗称的军帽。好，那第一个的话呢是加1045，哦1045的最大血量。然后呢 4.8% 的冷却加速，然后呢 8.5% 的能源回复，然后25的全属性。那核心技能的话呢，我看一下，是减免伤害，
好，减免伤害，然后可以减 13%， 然后呢加4的技能等级。不过这个的话、啊、看了一下别人的这个测试啊，好像是只加主动技能，被动的话是不会增加的，好，留意一下。好，再来的话呢是第六个装备，这个是护身符。那主要属性的话就全属嘛，全抗嘛，全抗 18.5， 上面那个我就没有介绍了，那我们就介绍下面的核心技能，加12的全属性，然后呢加 16.5 的核心技能伤害，然后加我看一下加 22% 的健康值，也就是血量高于 80% 的伤害，所以血量要高。然后最后一个的话是 9.5% 的能源产生。那明印技能的话是增加30的能量上限，看来是法师装备。然后呢会用你的血量来抵、用你的能量来抵抗伤害，然后每6点能量可以换1%，所以算是应该是非常的吃能量。但是如果你用盾挡的话应该就不会被打到血，能量就不会扣了、当然如果有机会拿到再试着看看吧、所以 粗略的介绍是这样。那里面最重要如果是像玩法师的话应该就是护身符跟帽子然后戒指，那单双手剑可能就是野蛮人，那其他的话、可能就要有玩其他职业的再分享，因为没有玩其他职业就没办法。好，安达利尔帽子侠盗如果玩毒素流的说不定也可以参考。好，那大概是这样。好，以上是这六件非常珍贵的装备，那不晓得你有没有打到呢？那因为我之前侠盗100嘛没打过嘛，那我现在85等级了，希望在练到100的途中有机会打到。好好，那就把这个暴雪最新消息那就分享给你，好，也让你知道有这六件稀奇的装备，增加你的动力。那如果你喜欢这类型的介绍影片，别忘记帮我按赞订阅，那也感谢你收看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咯，大家拜拜。